错，这次我们要去的地方是兰屿。那包雷旅行啊，除了要感受岛上的慢活气息生态，在这里不管是喜欢爬山啊，还是玩水，都有很多好玩的哦。那我们这次除了要去几个看海玩水的秘境之外呢，还要再去一个曾经被达悟族人视为禁地的山上爬山哦。那来到兰屿啊，如果只有爬山或者是玩水，没有体验到达悟族的生活因素的话，那就太可惜了。那接下来呢，就跟我们一起把假请下去，一起去兰屿旅行吧。Go。美乐朋友麒麟跟尚恩，现在啊去兰屿的话，总共有三种方式，可以选择搭船啊，或者是搭飞机，或者是搭火车。如果说选择要搭飞机的话，是没有办法直接从台北搭飞机到兰屿的。台东火车站一出来就可以看到那个拼板舟，哎，在这里。对啊，然后从台东火车站要去富冈码头的话，可以选择搭计程车的方式，因为我们有四个人，所以我们就四个人搭一台计程车刚刚好。我们来到了富冈渔港了，我们要赶快去拿船票。从刚刚台东火车站那边搭计程车过来，大概是300块钱。我们这一次去兰屿搭的就是这个金星游轮。我拿到这个船票了，要来领船票要记得在船本站哦。Hello， 中义。到兰屿要2.5小时，而且座位要选在中间的后段，才不会晕。我们的船，这里啊，不是这里，就是中后段的位置。对啊。然后刚才司机大哥还说不要坐在窗边，窗边也很晕。大家都一上船之后就开始在找中后段的位置。今天他们都在补充物资到兰屿去，兰屿啊，很多物资都是从台湾本岛运过去的。很多人都说啊，坐这个船要不晕船的方法呢，就是赶快睡觉，就是在开船之前就赶快睡着。可是我们现在好像有点兴奋，有点睡不着。一个小时过去了，我们现在差不多到了一半，看看这晃的程度，要搭2.5小时，不是开玩笑。难怪这船上准备了满满的欧洲袋，好晃哦！你不用说什么，好好把眼睛闭着就好。到了。从早上7点出门，然后到现在3点，总算到兰屿了。你超会睡了，从头睡到尾，我好羡慕哦。车上也睡，他不止3秒入睡，他才可以睡3个小时，2.5小时。哦，对，好，误会你了，2.5小时。一到开元港这边呢，就会有很多民宿的店家在这边接我们。啊，我看我的名字在那里，陈宇宙，我的名字吗？应该是没写错吧？有写错了，少一横。我们这一次是住在港口近而已。对，他就叫我们自己下船之后，然后自己走去我们住的地方。嗨，这个是美乐的朋友，他是思康。我们这一次兰屿的旅行就要靠他了。嗨，这是我们这次住的民宿，就在码头的这附近，在野游村落这边。看我们订民宿的时候，他就会一起帮我们订机车，1天是500。我们住的民宿这边还有一个简单的导览地图，在兰屿他这边呢，总共有6个部落，每个部落都有他自己的特色。要看日出呢，大家都会去东西。在野营这边呢，就是一个地下营。
那我们就是住在这边，这是我们这次住的房间。那它这里的民宿啊，就是都是这样子简简单单的啊，像住家一样。然后它这边的厕所啊，就是因为它这边很环保，所以毛巾啊、牙膏、牙刷啊都是要自己带。check in 完之后呢，我朋友带我们来这边离我们民宿没有很远的恒天雪花冰。美乐刚才跟我说要吃这一间雪花冰的时候，我还在想说是有热成这样子需要恒天雪花冰吗？哪个好吃啊？超美味的。哦，我朋友上次吃这个咸的。哦，那我要吃咸的。对，他们我没吃过，他们说蛮好吃的。好啊，那它这里位置不多，就是这几个而已，所以很常会客满。这个是咸的，我们点的这个鲱鱼软冰。老板说这个是零头果冻，那味道比较淡，所以要先吃这个，然后等一下把冰跟鲱鱼软一起搅拌一下都开始吃。那绿色的是海草炼乳的样子。你知道什么是零头果吗？就是长得像凤梨一样在树上的。好吃吗？好吃啊，咸甜咸甜的哦，很特别啊。这个鱼蛋吃起来是当凤凤凤凤，难怪这个是这里的招牌。我们点了一个这个海草鲱鱼雪花冰，然后还有抹茶红豆跟芋头，这芋头是司空大推荐的哦。他们这个是芋头跟地瓜，他刚刚跟我说，我抽根，他刚刚跟我说是芋头，叫做苏苏粒。你们最喜欢哪一个？芋头啊，我最喜欢这个，这个海草鲱鱼软雪花冰好吃。也有国小到了，在这里，就在海旁边哎。在这里上课，小学生也太幸福了吧！那他这边平日跟假日有不一样的开放时间哦。如果要来的话，要注意一下时间。哇，你看他们这个直接在操场这边就可以看到海耶！想回来读小学了吗？嗯、好像可以。你看那洗手台都还是平板做的造型哎，这也太有创意了吧！你看司令台后面还有这些彩绘的图哎。那这司令台超酷的，是整个用个平板做的造型。那蓝屿的小学生是不是下课都这样在那边看海啊？这海也太美了吧！你看这有两个颜色哎。你看它这个国小啊，背后就是山，然后前面就是海耶。依山傍海。真的，好美哦！现在是跟平板做的拍照时间，我们这边六个人，我猜大概可能要花个30分钟才拍得完吧。上台领奖的感觉啊！晚餐我们来吃这间美乐朋友在这边打工的乐沙咖喱，他也是在椰油这边哦。他这里就是吃喇沙，他这边是今年才新开幕的，你看这个饮料可以使用哎。他这边有三种饮料，也太好了吧！这里的喇沙呢，有很多种口味哦，有很多种肉的选择，还有一些炸物。我点这个喇沙海鲜面，然后它还有三个小菜。哦，你这海鲜面料也太多了。乌龙面，这是我点的咖喱鸡肉饭，它是用的这个还是姜黄饭？嗯，这个我喜欢南洋风的咖喱。晚餐后天气比较凉，所以我们来环岛一圈。啊，我们晚上骑车骑到一半，看到一只螃蟹在路上走，哎，马路小心哦，拜拜。我们到东青了，那这里晚上很热闹哦，这里有一个小夜市，然后看日出也是在这边。这边就有一个平板桌哎，东青夜市，小小一个。这就是东青夜市。对啊，这样子一小圈就可以逛完了。这个地瓜饼人好多哦。我们买了这个一个地瓜饼跟一个小米饼，都蛮 Q 的，好香哦。说地瓜饼是传统的地瓜饼哦，所以是一个地瓜签，好脆哦，好吃。这边还有卖这个零头蜜汁哎，零头果，这就是零头果。这里有狼岛小夜市，然后我朋友今天刚走，他推荐我吃那个鸡蛋糕，好吃吗？他说很好吃，我来买买看。传说中的狼岛鸡蛋糕吗？它叫做酷鸡鸡蛋糕。他这些每天的菜单都会因为每天的食材不同，所以可以到他的粉丝页看一下今天有什么样的东西。哎，那你朋友有推荐什么口味吗？大家要问他一下。好，等一下问一下。这个等好久了，这个鸡蛋糕，可可奶酥的，有狗狗脚印的图案哎。哎、欸，你小心烫啊！吃这么大口，这里面的酱料很烫，可是外面这个很脆，好吃。它这是有可可，再加上奶酥、欸，哎，好吃。这是板娘限定版，老板娘先上了两个，然后我们马上就把它吃完，现在开始期待剩下的。我们大家都虎视眈眈看着它。你有看到很多眼睛盯着你吗？我们点的这个原味跟花言巧语。花言巧语是什么啊？花生加榛果巧克力哦，就是老板跟老板娘的故事，就叫花言巧语啊。对，好，你看，这个是花生跟榛果巧克力。
还有颗粒。来到狼岛一定要来吃这个鸡蛋糕，这超好吃的，而且可以先加他的 IG 然后预定哦。好吃。我们逛完一圈回来的，逛完一圈其实也蛮久的。然后我们在沿路上就可以看得到好多人都在那个凉亭那边喝酒齁。对啊，每一个凉亭几乎都有人。晚上在这边骑车的话要超级小心，路边有超多的螃蟹会过马路。这群人开始认真讨论起行程来了。结果我们决定明天早上要四点起床去看日出，所以今天就早点睡吧，晚安。早安。我们现在要去东青看日出。就是一个很早的行程。对啊，到底是有多爱看日出啊，去哪里都要看日出。因为东青是台湾第一道日出啊。我们住在这个地方离东青比较远，所以我们要这么早起床出门。赶快走。赶快。到了，一堆人。这人也太多了吧。大家都在这里等日出耶。好着急哦，结果还是这么多人。等等。湾第一道曙光。如果有想要来看日出的话，可能住在东青会比较好一点。那个太阳，那个太阳照着里面的咸蛋黄。你头发好扁哦。哎，骑机车哎，在东青湾这边啊，可以看到很多达悟族的人把他们的平板舟放在这边。这个平板舟啊，有很多的禁忌哦。如果要跟这平板舟拍照的话，有很多禁忌要遵守哦。搭平板舟。日出也太浪漫了吧！你看，像这船啊，它上面有这个黑鸡羽饰，跟下面这个同心圆的图腾，表示说它这个有做过下水仪式的船。他们这边的船有些会去做下水的仪式。刚才大哥说他的船呢，他说可以亲他，可以摸他，不要上他。他这个搭平板舟啊，日出之前是一个人800。然后日出之后，一个人坐一次500。它这个船的边边啊，这个就是波浪纹，表示海浪的意思。反正这个是人形纹，表示同心协力的意思哦。那我们接下来要去哪里抢滩呢？我们是要去买早餐。下一个抢滩地点，东青33 Go。